老爸，我说心里话，人家老美脑瓜多好使啊！美国说以色列，你个虎哨子，就凭一个叙利亚，他能干过你吗？吹牛逼呢！你奶奶个三角楼子的！伊朗这个导弹，空旷地下边直接精准定位，把以色列401装甲旅长裤衩子都给崩飞了，可以说炸了个五马分尸，放火桃花开呀，都给打蒙圈了。吹牛逼呢！大力说你妈的，我要不给你老美干死，今天我普京立刻下台，24小时之内给我和平波兰首都华沙。